100多年历史的研究哦，里面种什么嘞？700个员工在里面呀，Mr. 哥。等一下啊，可以可以，这里总共多少季啊？各种各样加起来4000。又来了一场雨，又不一样了。因为整个马来西亚其实旱天从3月份开始了，就是上个月的3号下了一场雨，到现在都没有一个正式的雨了。所以在这种比较旱天的时候呢，通常榴莲来我们下去看一下开花的，它的花其实有一些已经因为干旱都瘪掉了啦。看到这段园目前还很漂亮了，给树储存它能量，给它再装一点，算是5年树了。5年树你都不要给它打火柴？不要，再装一点，因为我们太大面积，如果你现在要打散的话，我们反而工作很麻烦。哦，要么就一起了，要么一起，等多一下不用紧啊，等多一下，给它再有力一点。哦，除了说是要一起之外啦，你可能还有一个原因，现在其实这一帮花算是大帮花嘛，所以到大帮花出来的果的时候，价钱可能就没有这样漂亮。所以他做8、9月份的时候，把握在价钱了啊，价钱比较把握。他哦既然有把握在做这个，就代表他有掌握这个技术哦，啊，就是他能够，可以透露吗？他太谦虚。